分钟学会飞机 Vlog 出场，创意满满。像这样好看的飞机 Vlog 开场片头是如何制作的？方法很简单，一条视频就教会你。流程我会分享的很详细，担心记不住的同学可以提前点个爱心，保存收藏起来。下次自己再有了好看的视频，不要直接发，加上这个片头，你再发出去，看一看流量怎么样，肯定会有很多人给你点赞。那我话不多说，直接上教学。首先打开剪小映这款工具，在首页下方点击中间的创作按钮，然后在相册选择你想要添加飞机开场片头的视频。我来选择一段风景视频，举个例子，咱们选竖屏或者横屏的都是 OK 的。选择好视频，下方要下达一个指令，飞机 Vlog 开场，就是这个，直接点击去成片。这时候工具会自动的帮我们去剪辑，大概需要20秒的时间，推出页面也不会中断生成。那像这种玩法的指令呢，如果说你不会写也想不到的同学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工具包3个字，我把我的指令提示词大全给你分享一份，拿到之后呢，咱们可以直接用，里面呢有很多种，是我粉丝的我都会直接给你回复。生成好了，来看一下，这是第一条视频，在开头添加了一个飞机飞行的一个特效，这个呢把我们的视频稍微放大了一点，效果呢不是太好。来咱们看一下，后面还有很多呀，它会帮我们生成7条不同的开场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不是就是我之前发过教程的这一期飞机 Vlog 开场，还给我们添加了这个音效，非常的细心啊。后面还有很多，咱们可以呢先去看一看，最后再确定喜欢哪个用哪一个。他给我们推荐了一些其他关于 Vlog 的开场，咱们呢喜欢的话也可以直接去用。你看这个呢也非常的不错，是不是单独添加了一个飞机开场特效，后面是我们的视频。好，那咱们这里如果都不喜欢，你滑到最后点击生成更多，再让它重新帮你生成。那假如你就喜欢这一条视频，该怎么保存呢？点开这个视频，点击右上角3个点，下方点击保存本地，这条视频会自动导出保存到我们的相册，你就可以直接去发布了，它是没有水印的。这个就是我今天分享的小技巧，咱们可以多去练习一下，熟练之后呢，花个20秒的时间，给自己原本单调的视频加上一些这样好看的片头，你再发出去，流量肯定会非常的不错。那听到这里的同学，如果还有不懂的地方，或者想接着学习更多的剪辑玩法和视频变现小技巧的话，我也准备了几份完整版的 AI 剪辑实操教程，以及我的工具和玩法笔记。需要的同学在评论区留言数字6，给本期视频点个小爱心，来关注支持一下我。支持我的同学直接点击这条视频右边我的头像进来，在主页这里点过关注之后，你点一下这里发什么信，在这里给我留言一个数字1，看到你的留言后，我会及时回复给你发。